警方接到报案，水渠里惊现一具女尸，而发现尸体的正是在附近散心的女警吴杰。于是事情就顺理成章地落在了她的身上。法医通过尸检发现，尸体左胸有 C 字形伤口，颈部有穿刺伤，无名指被切断，伤口平整，剩下指纹全被磨平破坏，手腕和脚踝处有明显束缚性伤痕，死者肋骨有被切开的痕迹，胸腔内部心脏被摘除，死亡原因是一氧化碳中毒导致缺氧窒息死亡。颈部的穿刺伤是凶手用来放干死者体里的血液用的，这样的话摘除心脏就更容易一些。根据作案手法判断，凶手应该不是第一次行凶的手法娴熟。可凶手为什么只摘除心脏和无名指呢？早期医学不发达之时，人们相信无名指的血液是流向心脏的，甚至有人给他取了一个十分浪漫的名字，叫爱情静脉。可从目前的情形来看，凶手明显是想隐瞒死者的身份，如今想要确定死者身份就已经很难了。却不成想当晚就有人向警方提供了线索，但是电话里声音明显是被处理过的，并且还是从公共电话播出的。警方根据线索找到了电话亭，在里面发现了一个红色盒子，从盒子的胶带上提取到一枚指纹，通过比对确定指纹是一位名叫阿曼的泰国外劳，目前处于失踪状态，而死者瓦利也是一名逃跑外劳，来当地六年，失踪三年半。盒子里面装有一张死者和妹妹沙平的合照，而沙平也是一名失联外劳，盒子里还有一幅被切开的手铐，这很有可能就是造成死者手腕处伤痕的原因。但是手铐的锁孔里都被灌满胶水，用钥匙根本打不开，所以凶手是不希望手铐被打开。凶手磨平指纹的行为可能是不想让人得知死者身份，而报案人很有可能就是抛尸人，他不仅切开了手铐，还向警方透露了死者的身份，很有可能他并不是凶手。如今所有的涉案人全部是失联人口，案件这么下去很难推进。随后警方调取了死者的通话记录，发现所有跟案件有关的人都跟一个叫做林佑生的外劳中介有关。这不是巧合，当岔路太多时就应该去问当初开路的那个人。但是等他们找到林佑生的时候，他不但否认了跟死者认识，还一副事不关己的态度。可当他看到瓦利的尸体后，他瞬间绷不住了，周围的一切都变得无声，很明显两人关系非同寻常。本就伤心的林佑生在等候室里被一个黄毛肆无忌惮的挑衅。黑红台戏的泰国妹是你吃啦？我看你就烟斗烟斗啊，哪想要跟泰国做伙？跟泰国做垃圾的呢？你唔惊得病哦？林佑生怒不可遏，将男人打了一顿。经此一事，警方确信两人关系匪浅，于是对林佑生再次审讯。他说他想结婚，所以我们大吵一架。从去年12月20号开始，他不接我电话。25号他打电话来说要跟我分手，之后我就再也找不到他，直到我刚刚看到他尸体，说三次了，到底哪一句听不懂？除了这些，警方在问什么，林佑生就什么都不肯说了。虽然这件事他嫌疑最大，但没有实质证据，警方也只好将他放回了家。而他匆匆回家后，二话不说就拽着一个女孩让他离开，似乎是想要将他藏起来。而女孩正是瓦利的妹妹沙平，可沙平本就是来找姐姐的，没找到姐姐她怎么都不愿离开。林佑生心意已决，沙平临走时生气的狠狠在车门上留下了一个大洞，而这一切都被暗中监视吴杰尽收眼底。随后林佑生就独自开车离开，吴杰两人一路尾随跟踪他，来到郊外的一个厂房。林佑生在这里找到了泰国男子阿曼，他一看到林佑生就哭着说人不是他杀的，都是老板让他抛尸的。惊恐之下，他推倒林佑生跑了出去，不料迎面撞见了赶来的吴杰二人。阿曼似乎对警察非常抗拒，二话不说拔腿就跑，好在林佑生及时将阿曼按住，但阿曼明显有些精神失常，什么都不愿意说，拼命挣扎。等女警吴杰赶到现场，四人缠斗在一起。令人怎么也没想到的是，缠斗中吴杰的枪落入的阿曼的手里，对方只留下一句不该害我你敢吧，就饮弹自尽了。真相到底是什么，竟让他毫不犹豫的赴死？回到警局后，吴杰整理案件，也渐渐相信了林佑生的清白。经此一事，林佑生决定交代一切，当晚他就给吴杰发去了定位。等吴杰赶到时，看到的就是正在挖尸体的林佑生，而这具尸体也是失踪已久的外劳。原来不久前与林佑生对接的工厂莫名出现了一具女尸，为了不影响工厂和自己的生意，他偷偷帮老板处理了尸体。可让他没想到的是，这具女尸的死法和瓦利一样，同样是被人摘取了心脏和无名指，一模一样的作案手法，基本可以判断是同一人所为。而更让人匪夷所思的是，这具女尸在死后还和瓦利有过通话，也就是说凶手每次作案都会拿走受害人的手机，然后打给下一个人，而瓦利死后凶手打给的正是沙平。
两人心惊不已，连忙赶去了好友家里，却不成想家里并没有两人的影子，只有沙平的行李扔在沙发。吴杰迅速调取了周围的监控，果然从中发现沙平在接完电话后就上了一辆出租车，而这辆车子正是好友的，并且自从沙平上车后，他的手机就失去了信号，很显然这辆车上一定装有信号屏蔽。看到监控上的画面，林佑生忍不住抱怨说，好友有钱修车门，没钱交罚单。他的这句话瞬间让吴杰察觉异常，此时好友的车子正在楼下，而车门上的痕迹并没有修复，这么看来是有人套用好友的车牌，并且这人一定对他十分熟悉。通过道路监控，众人很快找到了车子，然而令人意外的是，这辆车子的工作证上名字是好友的，而照片上却是办假证的老板老黄，难怪每次凶手都能精准地找到目标，并且丝毫不会引人怀疑。得到线索，他们决定蹲守老黄。就在这时，一辆汽车出现在他们面前，仔细一看，这不正是他们要找的老黄吗？看到二人，他本能的就想逃跑，却不料前后都有追兵，无奈他只好弃车逃跑。而这一幕正好被小女警看到，他上前阻拦，却被老黄捅了一刀，两人合力将女警送去医院，然后带着老黄去找沙平，哪知老黄死活不肯交代，无奈两人只好先到照相馆进行查看。当林佑生看到照相馆满墙挂着的女工照片，瞬间崩溃，而女友也赫然在列，正是因为他女友才落入这个恶魔的手里。可令他更加崩溃的事情还在后面，等他颤颤巍巍地打开柜子，里面满满都是手指和心脏，这让林佑生彻底失去了理智，他死死掐住老黄的脖子，任凭吴杰怎么阻止都无动于衷，无奈吴杰只好开枪打伤了他的小腿，这才制止了林佑生疯狂的行为。此时沙平还没找到，老黄无论如何都不能发生意外。车子上老黄交代了一切，原来他曾经也找了一个外劳女友，却不成想女友带着他全部积蓄逃之夭夭，还气死了他的母亲。从那以后，他就对外劳女工恨之入骨。两人到达关沙平的仓库，在开门时老黄耍起了小好在吴杰及时反应过来，一枪逼退了老黄，紧接着两人一番扭打，吴杰毕竟是女人始终不敌老黄，被他死死勒住了脖子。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吴杰举枪将老黄击倒在地，就此两人终于得救。本期故事到此结束，点赞加关注，下集更精彩。